我们来看这个讽刺的 chapter 12.1.2 的 The effect of changing a set of data to the mode, mean and median. So 现在有一个人呢，他买了五种的文具，然后是一块、两块、三块、三块、六块。Calculate the mean, median and mode for the data. 所以在这边我要算它 mean 的话，我就全部加起来除五，然后拿到是 RM3。然后我要找它的那个 median 的话，我已经是排好了，所以它中间呢是这个三，所以是三。然后如果它要找出现最多次的，就是三咯，也是三咯。OK，所以它 mean median 都是三。接着 B 的部分呢，他说 calculate the new mean, new median 跟 new mode if the price of each stationery is increased by two，就是说原本的1元呢加二变成3元，二加二四，三加二五，六加二八，然后它就会变成3458。然后在这一边呢，你就全部跟它加起来，再除以五的时候，你拿到的是 RM5。然后你的 median 呢，3458，它中间也是五。所以它 median 是五，它的 mode 是五，因为五出现了两次。然后接着呢，如果它全部乘三的话，一乘三三，二乘三六，三三九，六三四八，所以它就会变成这一个36998。所以我的 mean 呢，就是这些加起来除三，然后拿到的是除五，然后拿到的是 RM9，然后我的中间还是 RM9，我出现最多次的也是 RM9。好，来，在这边呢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很神奇的东西，就是说，其实我不需要每一个一个去加了，然后再重新找过新的 mean 跟新的 mode。我们可以知道，就是说，当它加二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那么我原本的 mean 就加二加二加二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就是说，来这边它就会变成二三加二五，三加二五，三加二五，OK。同样的，当我们乘三的时候呢，你就直接这一个乘三、乘三、乘三的时候，它就变成九，所以它后面的这个答案都是直接九、九、九。OK，我们在这边呢，就是说我假设我的 mean，就是说我的 mean、mode 和 median 这三样东西呢，它是会被那个加和乘都会被影响了，OK，就是说原本我的 mean，假设原本我的 mean 是7的情况之下，我全部加5的话，那么我的 new mean 呢会是等于7加5，我全部乘3的话呢，我的 new mean 就会变成7乘3，我全部乘3加5的话呢。这样我的 new mean 呢，就会是等于那个乘了三再来加五，12、21，然后26，这样的一种东西。OK，所以这一个是 mean mode median OK 点的情况之下，它都会影响到了。然后其实呢，除了 mean mode median 之外呢，我们还有几个东西也是会被影响到的，就是我的 first quartile，然后还有我的 third quartile，OK，这五样东西它都是点，然后点的情况之下，它都会被加、减、乘、除所影响。